今晚又吃排骨。吃个三菜，我吃点排骨得了。净排呢？嗯，水少，净排也不贵这个。这么点鱼子。凉水下锅，又发现有脆骨的了。今天外边的天又开始凉了，小风嗖嗖的。你这是馋啥样了，姑娘？好喝。来尝汤来了。倒点牛奶。你别吃拎出来，一会儿就吃不几句话了。好香啊，我这个也好香啊，全是奶味儿。好香啊，闻到那股鱼味儿。嗯，鱼。啥鱼啊？听哪鱼？猪鱼。啊？猪鱼。猪鱼。嗯。你说过吗？猪鱼。排骨啊。那你闻一股，闻到一股鱼味儿。蘸酱菜，红烧排骨配鸡蛋酱，还有我的绿豆沙牛肉。吃饭了，咋都不积极呢？外面那孩子还饿了，咋不出去吃了呢？吃饭了，这么用心，废寝忘食都不吃饭了，那怎么办？我们勉为其难的先吃吧。姑娘，过来吧，泡汤吃，刚刚的。他刚才可能饿了，拿大勺过来光要喝汤，就汤啊，让他尝尝味儿，他喝喝一口。嗯，妈，你尝这个老好喝了。买的吗？这么大个的黄瓜？就你那天买的吧。啊。今天不了。不是人咋的？不好揍啊！不好学，不好揍。妈干了。刚打了。换一下，你穿骨就这身衣裳吗？妈也不如你好，我妹咋了？